那立法院表决国会改革法案，却上演了国会大乱斗。民进党立委钟嘉宾甚至以摔跤的姿势二度抱摔女立委陈金辉。事后，陈金辉泪洒记者会，透露出他的臀部跟腰部都有这样大片的淤青，谴责钟嘉宾是以谋杀式的攻击，根本是在公然在电视上犯罪。民进党立委钟嘉宾突袭飞扑女立委，紧接着情报两度重摔，吓坏国人。国民党立委陈进辉隔天露面，一开口泪水就忍不住。我根本就不知道我已经受了这么大的伤。拉开衣裤，看到自己臀部、腰部的大片淤青，谁也没想到开会表决会被男立委飞扑情报，画面比摔跤还夸张。陈进辉怒呛民进党涉嫌谋杀。没有想到我没有办法制止钟嘉宾委员蓄意的冲上主席台。他是右脚站稳以后，情报扑倒，性骚对我进行两波的谋杀式攻击，这已经是公然在电视上的犯罪。民进党不止攻击女性，连中立的议事人员，72岁的秘书长周万来都不放过。郭国文从后方偷袭抢夺文件，导致他惨摔倒地，连眼镜都喷飞。事后竟然还发文辩解，说自己只是抢文件，没有推挤或攻击。而绿营女立委下手也没再客气，王美惠在场外抓起驻卫警的警帽，一阵狂敲猛打，到了场内更冲到正在宣读条文的议事人员前，不断咆哮，逼得他们瑟瑟发抖。男性委员直接攻击女性委员，性骚女性委员，攻击秘书长，连击警察，破坏议场跟咆哮议事人员，这算什么？王美惠应该要送纪律委员会，你们这一些暴力都应该要受到谴责，也应该要受到法律制裁，并不能因为你有立委的身份就可以为所欲为。根据立法委员行为规范，立委不得对依法行使职权议事人员做不当之要求或干扰。律师更警告，这样的失控行为恐怕还得吃上官司。宪法上所保障的立委免责权并非无限上纲，若立委恶意攻击与议事无关的中立人员，仍可能受到刑事的追诉。民进党沈柏阳摔下桌直呼杀人未遂，扬言提告。但看看中立的议事人员、驻卫警都遭民进党立委攻击，谁下手最狠，民众自有公平。记者张世礼、郑 SO 做出报道。这个动作很像美式足球的情报，把对方的持球者摔倒，很危险哦。直接在这个上面看到。那立法院17号举行了院会，对于国民党、民众党国会改革提案进行表决，却不料发生了民进党的男立委冲上主席台抱摔国民党的女立委。前立委蔡正元就痛批了，男立委这个架势比较像是性侵犯的动作，根本就不像是受过教育的风格。蔡正元也认为，国民党和民众党立委要准备战斗，捍卫民主，对付民进党，如果斯文就会被看不起。再来看到立法院在517爆发这个严重的肢体冲突，民进党立委试图从主席台后方进入议场，沈柏阳踩着其他人的肩膀往前冲，推挤中也整个人摔到地上了。他怒轰都不管别人的死活，可是从我们另外一个角度来看看，还原整个过程，原来是党内的自己人立委王定宇狂喊要沈柏阳踩着大家的背往前走。对此呢，网友也忍不住开酸了，果然是死道友不死贫道，不愧是老江湖，专坑菜鸟。更怒呛沈柏阳摔一跤就躺平送医院，黑熊部队如此不堪一击，如何抗中保台呢？踩我们的背进去，踩我们的背进去，踩我们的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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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有关系，踩我们的背。计划通也好，叫别人去死，他自己在那喊暴力本
性的这样的政党，我真的觉得不要去指责别人，先想想自己是什么德性。叫菜鸟出去送挨恶心，果然八千王笑死标准，死到有不死频道，喊得坏爬得人蠢，结果蓄意伤人的是他背后的同志推的黑熊，你死得好冤啊。其实沈柏阳是被自己的同党立委王定宇所说做出既伤害自己又伤害别人的危险动作，民进党根本就是在听从柯总召的命令主动攻击，而且非常暴力。但真的很多的委员他没有在管别人死活的，所以对于这种事情我们要给予非常严厉的谴责。虽然我因为自己保护自己的一些方式，所以呢我没有到那么的严重，我就只有到脑震荡的这个程度。墓室桌子根本没多高，有够烂，老人心超坏，自己跑去踩椅子自摔，这样总不能怪别人了。这只算无尾熊吧，碰瓷自演，韩国瑜爬树没事，黑熊爬这一点高就出事。那一摔还真的很痛哦。我们看到立法院17号处理国会改革案件呢，在民进党团的暴力杯葛之下，朝野双方从早战到晚，很多的冲突都在这个过程发生了。国民党立委陈金辉、吴宗宪都受到重伤，立法院长韩国瑜18号晚间就发文了，尊重民主，尊重议事，务实协商，理性沟通，为立法院加油。发文一个小时就有将近9000个赞，超过1200则的留言，网友也纷纷表示院长您辛苦了，加油加油。也有网友认为，面对民进党的无理取闹与暴力行为，我们深恶痛绝。网友纷纷也说，院长辛苦，院长加油，国会要新气象，也需要您。陈金辉也跑去留言了，他也说到，院长您辛苦了，面对不讲理的暴力执政党的委员，院长多次都在承受高度的风险。那我们看到立法院在17号的处理国会改革这个刺激的肢体冲突哦，前立委蔡正元就表示了，民进党立委为了不让韩国瑜进入议会，团团包围，甚至差点扯破韩国瑜的西装。那为什么主席台很重要？因为立法院所有的决议跟流程都是以主席台主席讲话的声音，然后做议事录下来，所以只有主席台主席讲话的声音才会有议事效力，要不然你开个老半天的话，等于是白搭了。所以要写下决议啊，什么提案啊，这整个程序，如果你有一环没有跳过，他就说你议事不完整，然后就说这个议事录就表决就没有效果，不算这样。而且他跑到行政法院去打官司，搞不好还会赢。所以这个很麻烦啊，所以一定要照程序来讲，所以他会去破坏主席台的麦克风啊，破坏主席台的这些什么，包括墙上的表决器啊等等。那所以你看哦，这个立法院长都随时要准备所用的麦克风，就是个道理哈。而且是只有主席台的录音才算数，是。所以为什么大家攻占主席台？对，每一次要让主席台不能够发挥功能，不能够沦陷。所以而且让主席不能进来主持，因为主席如果不是院长的话，或者副院长的话，那个也无效啊。对。啊，所以他就假借这个东西，所以为什么不让韩国瑜好？因为韩国瑜的那个这个后面有个院长的休息室，在这个异常的我们都面对异常的右后边有个小房间是院长的休息室，然后他要走到这个刚才看到的后门，那走上主席台，那他就在那个地方阻挡你啊。对啊，那国民党是派出一个彪形大汉哦，叫尤浩，他是海龙蛙兵，在这边大家可以看到护韩大将哈，这位这个180几公分，然后体重哈，听说100公斤啊，所以重量级的，是一个相一个就很好的这个摔跤选手的架势，是体格非常的好啊。对，最近可能跑选举稍微比以前瘦了一点哦。那这个所以加上邱正军哈，他是以前干过苗栗市的市长哈，听说他眼神可以杀人。517的国会大乱斗造成了6名立委受伤送医，吴宗宪被打到肋骨受伤，陈金辉甚至整个人被抛飞出去。国民党立院的党团总召傅昆萁怒轰绿营打人还喊救命，他说国民党是为了护卫立法院长韩国瑜能够顺利主持议事，还跟准总统赖清德喊话，他大酸，难道这就是所谓的转守为攻？
如果民进党敢告，那就来告国民党的所有52名立委。我们恍然大悟啊，原来赖清德总统宴请执政党立委，所谓转守为攻，就是用这个方式全面的用暴力来对付韩国瑜院长，用暴力来对付在野党的女性立委，以暴力来对付立法院的秘书长以及议事人员，最后还要用暴力来对付所有在野党的立委。我们深刻的表达遗憾，也听说民进党捉贼喊捉贼，打人喊救命，说要提告国民党立委。我们在这里表达，如果民进党以所谓诬告的方式说要告国民党立委有杀人罪，请民进党你有种就告我们52席立委，我们都是共同正犯，要告就告我们全部。我们今天是守护韩国瑜院长，守护立法院的尊严，守护国会改革无法能够顺利通过，守护人民知的权利，以及守护台湾不再有贪赃枉法、贪官污吏，而却要遭受民进党这样的一个攻击。民进党有种就告我们52席，我拭目以待。我刚看到在5月17号立法院蓝绿立委为了改革法案呢发生激烈的冲突，徐巧芯被指控要谋杀王美惠。徐巧芯就发文表示了，我们要让民进党知道现在的国民党已经不是以前那个国民党了，并且讥讽非常可笑。来看看我们两个人的身高体重就知道完全不在同一个量级的。过去只有王美惠到处欺负蓝委，现在我要告诉你们了，国民党没这么好欺负。人不犯我，我不犯人，人若犯我，我加倍奉还。王美惠在被指控攻击议会驻警警卫时呢，为此和台中 F4 蓝委罗廷伟发生了口角，怒斥警察怎么可以维护你们，你是什么态度，不要脸，讲白贼话，攻北财委。那事隔一天呢，王美惠在脸书发文了，改口表示在17号早上是为了进入议场，立委们在推挤过程中发生了冲突，他绝对不是针对特定人士攻击，当下只是想着为什么要阻挡民进党，为什么不让立委进议场，推挤混乱中的动作造成远景的困扰，他感到很抱歉，诚心的向驻警警察代表致歉。那最痛心的是经历了15小时的会议，还是没办法挡下毁宪乱政的法案。以上是他们的 po 文内容了。再看到的是立法院在17号爆发了全武行，朝野多位立委都挂彩送医，国民党立委牛许廷在脸书上表示希望下周二院会的事宜可以顺利理性的进行，若民进党做不到，届时在野会严阵以待，若要武斗就一起付出代价，直言温良恭俭让也不会再让了。看到了立法院在爆发了大战之后呢，蓝绿两党爆发了激烈的冲突推挤，原本是打算要挑灯夜战，但是后来决定留到下周二再来表决。前立委郭正亮就则认为了，民进党到现在号召群众走上街头要阻挡在野的修法，这凸显了准总统赖清德不仅没有能力管好民进党，也没有能力管理群众，如果赖清德继续放任这样子的乱象，到头来只会伤到执政党自己。你执政党立法院少数，那竟然幻想说你结合群众就可以让这个多数的在野党不敢表决，或者是可以挫折他们。好了，下礼拜二假设你群众非常多了，多到警察挡不住，然后立法院不得不休会，好不好？那你群众永远都不散了，你不可能吧？到礼拜五再来啊，礼拜五再那个议程是多数的在野党在排的，对不起，我就再排一次，52再一次会，那你就再来啊，然后你赖清德就变成国际大笑话啊，最后都冲到赖清德了，对，表示你这个人总统兼党主席耶，对民进党跟群众完全没有能力管理嘛，束手无策，没办法，本来就是吧，你这种人还要幻想做两岸沟通，
惊死人呢，对不对？所以我跟你讲啊，真正伤到的一定是执政党啊。嗯，他搞不清楚自己的现在的站的位置，你知道？当年他在反那个，他在搞太阳花，在反福茂的时候，那个时候民进党是在野党哎。嗯，就整个政府停摆，一事无成，他无所谓啊。对，因为不是他当家嘛。当然嘛，当然是这样啦。那你当家最后你就要来收拾残局啊，对不对？所以我事实上从这个事情，我是看出赖清德这个人的领导能力真的有问题了。你1月13号就当选了，然后你也希望能够跟国民党好好谈啊，那为什么你不去拜访立法院长？事实上，蔡英文跟陈水扁都有拜访立法院长，过去都有。对啊，你为什么不拜访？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2-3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